老板你找我啊？借我50块钱。不是，老板我没有听错吧？你这家大业大这么大公司，管我借50块钱合适吗？我算一下，谁上个月迟到了15、10，迟到一次罚多少钱？啊，不是，老板等会儿，别说50的，100也有啊，马上给你转。哎，老板你借50块钱干嘛呀？我要买草莓。哦，行吧。一会儿回来还你啊。老板，说的哪儿的话？50块钱不用还，不用还啊。你想多了啊！我说的是还你活着事。你是空，你是空，设计师空的空空。哎，小姑娘，一个人啊？陪哥吃点饭呗。哎呀，陪哥吃点饭能咋的？走，陪哥喝2瓶去。你早说要酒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没凶，你最近又胖了，你别笑，你脸起皮了，你卡粉了，你脸和脖子不是一个色儿，你闺女真好看，阿姨你好。怎么着，回去了？真人把好白菜都让出吃了。怎么样，这门？师傅啊，我的要求很严格的啊，在里面要听不到外面的声音啊，我们是会议室嘛，互相要干扰，你懂不懂啊？老板，你放心，我这个门的隔音效果绝对是好的。哦，你不信我给你试一下。啊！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跑得快，一只没有眼睛，一只没有耳朵，真。好，你去财务这里结账啊！哎呀，给你买好，给你买好。我们会议室一定要安静。对，阿贵，你到外面试试看。我也再去试试。哎，把门关起来。好，没问题。走吧屁！你这个吝啬鬼，你啥时候给我加工资啊？你这个老东西，你真不是个东西。怎么样？没听见吧？我们都听见了。现在你就可以给我滚蛋了。喂，我弟弟不在家，我又害怕，除非你男朋友说过来陪我几天。Later。我来了。我跟我女朋友在一起5年了，却从未遇到过这样的闺蜜。我又不。哦，亲爱的你，你现在走在哪里？遗憾错过。干好了，腰马合一，看着没有？看着没有？专业干这活的，你得先亮证，再提了，要么脚多沉儿，心里好有个小99，还有车篓子，直接给他干掉。这玩意儿不值钱儿，咱不收它，破塑料做的，纯属糊弄人。兄弟，这个面有点不正经啊！对你们说个事儿，我怀疑我老公那边有人了。如果是你们其中一个，就直接站起来，我们什么事都没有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怕是不知道，这一桌全是你老公的前女友。出去了呗？没有啦，没要脸呗？啊，不要脸。
你要脸没？俺不要。哎呦，你俩都不要脸。你那说的那么难听，谁不要脸？你付的钱，你付的钱你不付。你要脸吗？那你这猪脸你付完呀，你不然还不要脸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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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，老板买单。好嘞，您这边一共消费99元。好，给你。好的，收您100。这是找您的钱。给你当小费了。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。何？6号大球大哥打赏小费1块。干嘛这么多人啊？大哥又要回去了。钱你别，这不会是假的吧？你说你喝又喝不了，2杯你就倒，哎，算了，谁让我是个正直的人呢？那我录视频为证啊，我先把你外套脱了，然后你好好休息。世俗总要男人无惧无畏，的方式出现，做人做事是从容面对。不是你这。我原本以为吕布已经天下无敌了，没想到有人比他还勇猛，这是谁的部将？我乃常山赵祖。差不多得了啊！别拿豆包不当干粮，我这嘴硬心软。行了，我要是能打得过你，我早动手了。老三，这榴莲老贵了，你在下面可得接住啊！哎呦我操，大哥你轻点声啊！刚才那个隔着麻袋啊，都扎到我肉了。老三，扎到肉属于正常，我以前在下面的时候啊，那把我肉扎的都扎烂了。你那个，你上医院看过没？你指定是有点毛病。你说你这周围皮肤延展性很好。我妈说，相亲的时候玩手机就跟随地大小便一样。你妈事儿真多。我妈说，随便评论长辈是不礼貌的。你妈还说什么了？我妈说，如果相亲成功的话，结婚的时候给我买一套海景别墅，再给我请2个保姆，不能委屈了人家女孩子。不委屈，不用请保姆，我就能照顾你。我妈说，再给我买辆大 G， 但是吧，我觉得大 G 太费油了，我想要辆秋秋。没事儿，大 G 特别好，费油没关系，我过日子很会精打细算的。结婚后我一定会把你照顾得特别好，你觉得我怎么样？我妈说让我亲你一下，看有没有触电的感觉。来吧，有人有触电的感觉吗？我妈说如果亲一下没有，那就亲2下。这次有吗？我妈说第一次见面就让别人亲的不能要，不能要。
你妈说，什么都是你妈，你跟你妈过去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妈果然说的没错，不能要。我爸爸说他腰上背后有。我想帮朋友问一个问题哈，就帮朋友问的，就一个女的，因为她脑子不好，还总爱说脏话，找不到男朋友，那我该怎那我朋友该怎么办啊？在线等。我害怕鬼，但鬼未伤我分毫。我不害怕人，但人把我伤得遍体鳞伤。我是被缠赛的鸳鸯。这刚睡醒的小奶音，你正经一点。我哪里不正经？救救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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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婆，我回来了。你是不是喝酒了？我没喝酒啊。那怎么一股酒味？啊，我和阿伟喝了2瓶啤酒。啤酒不是酒吗？那新娘是娘吗？傻瓜是瓜吗？蜗牛是牛吗？那熊猫是猫吗？河马是马吗？那老婆比你也没老婆啊。被你这么一说，感觉还真有道理。这是嘛呀？他们这个区域的时候，可能他的头发比较短一点，这看起来是比较搞笑一点的。这样的好事可不能只便宜他一个人，我哪里比他差了？配合一下。吹一下。我他妈刚是吹多少瓶了都？吃多少瓶了都？吹口气儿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硬币沾点水，沾额头上，你拍后脑勺看能不能掉下来。掉下来。哎，那不应该啊！再来一次啊！刚刚可能水太少了。来。你看我说掉不下来吧？行了，你干嘛？哎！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就喜欢你这执着的样子。你的轮廓在黑夜之中淹没，看草花开出怎样的结果？看着你。姑娘，你俩的智商也是到头了。你真行啊！我打那么多我，你竟然还敢耍我！来，嘿嘿，今天啊，我必须把河里的水抽干。我就不信了，你跑了和尚还能跑了庙。啊！你以后洗手都不要用椅子去洗手去了，我买个全自动的。我信不着这玩意儿，它都不好使。你这玩意儿根本不好使，整点人间的玩意儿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智慧啊，来源于生活，这话一点都不假。劳动人民的智慧啊，是无穷的。对了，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面朝黄土，背朝天。